从路边野草到田间庄稼，从简单蒸制的杂粮饭到千变万化的各色美食，小小谷物成为人类种族扩大的物质基础，万顷农田给人类带来丰收喜悦，五谷杂粮是如何养活世界，又经历了怎样的变迁？敬请收看《解码科技史》过年里的科技史——五谷丰登。又到了准备包饺子的时刻，经过反复揉搓才完成的光滑面团已经醒好了。时间让面团之中的水分与面粉颗粒充分融合，形成了网状的面筋。正如亲情让中国人无论在哪儿都要赶回家过年。饺子馅儿下午已经提前准备好了，有白菜肉馅儿的，韭菜馅儿的，满满的肉馅儿里有蔬菜的清香，肉的鲜美，和藏身其中的百财九财的美好寓意。擀饺子皮也有技巧，要中间厚，边缘薄。中间厚防止饺子馅儿漏，边缘薄则可以让口感更好。包好的饺子要在电视机里播放的春晚跨年钟声响起的那一刻被吃掉，这才是更岁交子，辞旧迎新。大年三十的这顿年夜饭可以说是我们一年当中最丰盛、最为重要，也是最喜庆的一顿饭了。但是我就发现啊，我们对于年三十的年夜饭呢，各个地区还真的有很大的不同。不同在哪儿呢？北方人到了年三十这一天，往往都要包上一顿饺子，而到了南方又是如何呢？你们听说是晚上要吃年糕、汤圆之类的。哎，结果我就发现有些湖南朋友不干了，我们既不吃饺子，我们也不吃年糕，我们也不吃汤圆，只要鸡鸭鱼肉硬菜凑齐了就可以了。北方地区最后一道菜可能是一道八宝甜饭，也可能是一道甜的汤羹。对于我们兰州人，包括上陕西西安地区的人来说，这个晚上年夜饭的餐桌里面必定得有这道甜点，而且用料极其讲究，特别好的糯米，然后葡萄干啊、杏干啊、巴达木啊、核桃仁啊，反正你能见到的干果我们一定都得放进去，意思呢就一定是甜甜蜜蜜、快快乐乐，这碗甜饭那是少不了的。所以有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传统也在不断的变化着，我们对年夜饭的理解啊也是各不相同的。但是说到底啊，这个南方人吃米，北方人吃面，这似乎呢已经成为一个定规了。但其实南方吃米，北方吃面啊，也并不是历史上我们中国人永远的饮食主题。2000年9月，浙江省文物考古研究所按照计划在濮阳江流域进行新石器时代遗址的考古工作。正是在这一次的工作之中，一处新石器时代遗址被发现，考古队也在接二连三发现墓葬。2001年3月，考古队员对这处被命名为上山遗址的地方进行第一期考古发掘。这一次的发现之中，出土的残破的陶片里发现了稻壳遗存，这些陶片被送往北京大学进行碳十四测年，而这些稻壳的年份震惊了所有人，距今11400年到8500年。我们可以先来看一张图，这张图啊是一粒已经碳化了的稻米，不仔细看我们根本看不出来这到底是什么。
这粒米有什么特殊的呢？这是啊，浙江上山遗址博物馆当中的镇馆之宝，它是在2006年的时候被我们给发现的。这就向我们证明了，早在10000多年前，生活在这个区域的先民们就已经开始尝试着对于野生稻进行人工驯化了，就是在野外采集了原本只是野生的稻子，然后拿回来进行人工驯养。因为科学家对它进行分析之后发现啊，它还是具备早期的野生稻的一些特点，但同时呢，又兼具了人工驯化的一些痕迹。这么说来，它就是早期从野生过渡到人类进行驯化的一个过渡类型。通过对于这些碳化稻米的研究，就可以充分地告诉我们，稻作文明就是起源于我们这里。所以到了2020年4月的时候，杂交水稻之父袁隆平先生啊，就曾经为上山遗址题写了8个字：万年上山，世界稻源。10000年前，在长江流域的先民尝试栽培稻作的时候，黄河流域却并没有如今咱们所熟悉的小麦。同样是距今大约10000年的北京门头沟东湖林人遗址里，考古学家发现了粟和黍，也就是小米和黄米这两种旱作作物。也就是说，当长江流域的先民开始培育稻子的时候，在北方地区先民们也已经开始了对粟黍的驯化。可以说，在10000多年前，南方吃米，北方吃小米的形态基本上就已经显现出来了。那个年代，虽然我们可能已经收获了小米，收获了稻子，怎么吃呢？这些植物的种子啊，它外面往往都有一些壳，甚至有一些芒刺，直接吃到嘴里肯定会很难受。古人也想到了一些办法，这个办法说起来也很简单，那就是最早的石磨。但是最早的石磨可不是我们想象当中啊那种由驴拉磨的圆磨，往往就是找一块石板，然后呢，磨制一个像棍子一样的石块，把这个谷粒儿放在石板上，我们通过来回的感动，然后借助风把这个谷壳和里面的果仁啊完全分开，这样我们就可以吃到不带壳的小米或者是大米了。加工好的这些谷粒儿，我们怎么食用呢？要么就像前面所说的，在石板上把它烤熟，也就是炕熟了；要么呢，就是那个时候我们已经有了制陶的一些工艺了，在这些陶土做的容器当中加上点水，把它熬成像粥一样的东西来饮用，这就是我们最早的一些吃法了。至于说把米磨成面，做成各种各样的年糕糕团，或者像山西雁北地区还有东北地区，把黄米碾成粉，加水变成糕，变成粘豆包，这样的食用方式啊，还要等很久以后才会出现。在这个阶段，也就是新石器时期，虽然我们有了农业种植，但是我们食用谷物的方法一般情况下还都是砾食，没有出现粉食。各种各样的果子、谷物，有好吃的，有不好吃的，有好种的，有产量高的。于是慢慢在种植过程之中，人们挑选出其中产量较高、质量较优的种类，慢慢才有了之后的五谷的概念。五谷一词最早出现在《论语》之中，子路跟着孔子出行，被落在了队伍最后，于是问路边农夫有没有见到自己的老师。谁知道农夫看了一眼子路，回答说，四体不勤，五谷不分，孰为夫子。这里就是五谷一词最早的出处了。四体不勤，五谷不分，如果有人把这句老话说到我们自己身上，是不是有感觉好像很惭愧呀？所以借助今天这个机会啊，咱们也来辨别一下，咱们来看一看啊，这其中我们先看这个九宫格当中的各种已经加工好的粮食，我们来看一看哪些是五谷，哪些算杂粮啊。那这个肯定是最好认的，这就是我们的大豆，也就是黄豆，这也正是古人所说的五谷当中的蔬。这个呢很好认呐，大米，我们总不能不认识大米吧。
然后这个呢是燕麦，这儿呢这是糙米啊，现在很流行说吃糙米啊，营养结构更加完全，不像精米一样加工完了之后啊只剩下中间那点精华，其实外表的尤其是它外部的一些营养物质都被我们给剔除了，而这些呢就是黑米啊，已经流行个二三十年了。剩下的东西是什么呢？这两个是什么呢？颜色上很好分别，这就是绿豆，咱们夏天喝的绿豆汤就是拿它熬的，这个呢肯定是红豆。然后这两个大家注意了啊，颜色一个深黄是金黄，一个是浅黄，那哪个是小米，哪一个是黄米呢？这个颜色偏深一点的就是咱们熬小米粥那个小米更黄一些，这个颗粒比较大，颜色稍微浅一点的呢跟它有一个很明显的对比的呢就是我们所说的黄米，也就是黍，有些地方啊管它叫梅子。这个梅子呢本身也分成有粘性的和没粘性的，所以啊你看到了今天我们有时候都说不清，古人也是如此，难怪两位经学家他们对此呢也有不同的看法。五谷到底指什么，也是一个一直随着时间变化而更替的概念。根据《周礼·天官集》，以五味、五谷、五药养其病。东汉经学家郑玄对此的注释是：五谷，麻、黍、稷、麦、豆也。而在孟子《滕文公上》之中有这样一句：树亦五谷，五谷熟而民人欲。同时代的儒学家赵岐则注释的是：五谷为稻、黍、稷、麦、黍也。其中主要的区别就在于一个有麻无稻，一个有稻无麻。关于这种区别，也许是南北方差异所造成的。这是什么？这不就是咱吃的毛豆吗？对不对？这个毛豆干了就是大豆，成熟了就是黄豆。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就是我们中国古人把狗尾巴草驯化之后选育出来的一个我们自己的品种，那就是粟，也就是小米了。说起来啊，可能最难认的就是这一把东西了。仔细观察一下，它们虽然看着好像很相像，但是有比较大的区别。区别在哪儿啊？注意，在这边上面呢有很多像胡须、像尖刺一样的东西。而这边是没有的，带有这种尖刺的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麦芒，这个是麦子。而不具备这个特征的呢，哎，大家看这个它就是所谓的稻子了。确实五谷啊，我们想用几句话把它说明白实在是太费劲。除此之外啊，关于五谷在学界还有一个争论了多少年的谜题，那就是稷，也就是我们所说后稷那个稷，江山社稷的那个稷。在古代，稷是农神，社是土地之神，二者结合起来就成为了我们这个农业古国的最主要的根基。因此古代的帝王都会祭祀社稷，祈求风调雨顺，五谷丰登。在北京不就是有社稷坛吗？但稷到底是哪一种农作物啊？我们翻一翻现代汉语词典的话，就会发现词典上对于稷有两种说法。一种说呢，它是黍当中的一种，就是不粘的黍；还有一种说法呢，它就是粟。到了现在，可以说学界也为此是争论不休。但是整体上而言啊，在东汉年间的时候，我们能够见到的五谷啊，大概还是指这六种作物：小米、黄米、麦子、大豆、稻米，还有麻。这六种作物从现在来看，其中麻我们已经不把它当作粮食，而是一种经济作物，提取麻之中的纤维来制作布料。大豆也已经从主粮变成了副食，甚至用来榨油。但是在当时，古人们确实是把大豆当作主食的，《战国策》之中就提到了：民之所食，大抵豆饭或羹。或指的是大豆的叶子，大豆的叶子很薄，但布满了长且粗的毛，拿这种东西做羹汤，一定是实在没什么可吃的，否则难以下咽。
在我们中国人的饮食结构当中，五谷有着不可取代的地位。那么古人又该怎么去吃这个五谷呢？老百姓能吃什么呢？天天能把豆饭吃饱就已经算是不错了。但是贵族肯定不是如此啊。《礼记》当中明确记载了，天下共主周天子的食单当中有八珍之说，这八珍其中有两样就是由稻子和黄米制成的饭。这个黄米饭和稻米饭怎么做呢？古书上说管它叫做纯熬和纯物，其实就是盖浇饭。把这米饭蒸好了之后，上面浇上一勺肉汤，然后再盖上一勺肉酱，这个呢就叫做纯熬。如果说是黄米饭的话，浇上肉汤盖上肉酱，这个呢就叫做纯物了。想一想，贵为九州天子啊，吃上一碗盖浇饭都能把周天子开心到死，把它列为是八珍之一，就可想而知那么当时老百姓能不能够吃到这种谷物和粮食了。在当年生产力低下，无论是种植还是收割还是加工，方式都是非常原始的。只有当我们的农业生产技术以及相应的器具发生了巨大的变化之后，才会带来新的变革。从一万年前开始，黄河流域的先民们开始了对粟和黍的驯化，与此同时，长江流域的先民们也开始了对稻的驯化。对谷物的驯化意味着人们开始从游牧生活转向定居生活，借助最粗糙原始的加工工具和炊具，谷物成为了人们的重要粮食来源。战国到魏晋南北朝就是我国传统农业发展的第二个阶段，在这个阶段，铁器农具的推广让人们的耕作效率提升了很多，同时还有大型农田灌溉水利工程的兴建，让各种农作物的产量也跟上来了。高产量也推动了粮食加工工具的发展。一种重要的发展变化就是处旧发展为对。东汉《环谈新论》说过，后世在处旧的基础上巧思改进，用自身重量踩在对上，比处旧效率高十倍。对的施力点是脚踏板，受力点是杵锤，支点在两者之间，但靠近脚踏，远离杵锤，其实就是利用杠杆原理，让使用者省了力。正如《环谈》所说，比杵臼要高效十倍。我们在汉代之前的文献以及考古资料之中，并不能找到脚踏对的相关记载，而等到了汉代，各种画像砖、陶制脚踏模型则层出不穷。到了这个阶段之后，年景好的时候，老百姓也是可以吃上小米饭的。而且那个时候，中央王朝收农业税的一个很重要的食物税，就是用粟，也就是用小米来衡量。那么当时人们又怎么去食用小米呢？除了制成小米粥、小米饭之外啊，人们也想到了其他的一些加工方式。比如说在汉武帝年间，如果是宫廷进行宴饮的话，有这样一道菜，这道菜的名字叫什么呢？叫黍货啊，就是按古书里讲宴饮大会皆先黍货。这个黍货是什么东西呢？它就是一碗肉汤，然后加上黄米煮成的肉羹，用我们现在的话说呢，你管它叫做肉粥也可以。甭管是什么样的宴会，在汉武帝时代啊，大家伙聚集在一起，先喝上这么一碗肉粥，哎，是不是听起来让你感觉暖洋洋的，暖胃也很舒服？这种食俗不仅流行于宫廷，民间也始终保留着。哪怕是在汉朝灭亡了之后，南北朝期间呢，在有些地方，按照《荆楚岁时记》所记载，每到10月11日这一天，民间的习惯是一定要吃上这么一碗由黄米煮成的肉粥。在那个历史阶段呢，北方地区也好，甚至包括南方的不少地区也好，人们的主粮主食还都是小米、黄米。那我们现在所说的麦子，由麦子产生的面条、馒头、包子、饺子，什么时候有啊？这个时候
人们能吃到麦子吗？大约4000年前，小麦从西亚传入中国。小麦原产地西亚，冬季寒冷潮湿，夏季炎热干燥，是典型的地中海式气候。刚刚进入中国的小麦，面对着我国的北半球季风气候，明显水土不服。北方虽然有部分地区适合种植，但小麦产量低，而且需在春季播种，需要大量的水来灌溉。北方的春季干燥，少雨雪，在水利条件不发达的华夏上古时期及夏商周时期，种植小麦是十分困难的事情。而且小麦传入中国后，只能在靠近河流的少部分地区种植，与北方占据主导地位的粟不可同日而语。所以在很长一段时期，麦都被称为杂价或杂粮，只在不产粟的少部分地区可以缴纳国库，而多数地区仍以粟作为主要农业税收来源。这道菜的名字叫做土鸡肉麦饭，据说是陕西咸阳地区的一道地方菜。如果说这个菜是传自于古代的话，也是很有可能的，因为小麦在进入中国的时候啊，受到了我们饮食习惯的影响，大家伙一开始呢也是采用粒食的方式，把它就像是大米，像小米一样，要么直接熬粥，要么做成饭。但是啊，它好像做成的饭并不是很好吃，人们认为这是什么人才吃的呢？野人、农夫之食，上层阶级啊可能还不太爱吃它。但是呢，小麦的种植周期短呢，产量高啊，所以还是颇受人们的欢迎的。比如说在《三国志·袁术传》当中啊，就提到袁术和曹操争强，最后袁术失败，但是呢，在失败之前，他曾经啊问厨下有多少军粮，回答是上有麦屑30斛。而到了南北朝期间呢，齐梁交战的时候，当时梁军已经是弹尽粮绝了，没办法，只好找老百姓啊搜刮粮食。但是老百姓送来的什么呢？都是用麦屑做的饭，而且呢是用荷叶包裹的。大家伙呢也只能去吃这个东西。麦饭不好吃，是因为我们的加工方式不对，这条路啊走错了。想一想，人家的原产地西亚，人家是怎么吃麦子的？人家就不是粒食，而是粉食。在埃及吉萨大金字塔附近，考古学家马克雷纳博士带着他的团队企图寻找失落之城。经过几十个月的时间，他们终于在狮身人面像以南的地方发现了深埋在沙漠底下的由低矮的石头墙围成的12个房间。而在这12个房间的其中一间，他们找到了一堆大大的陶制面包模具，并且在一个角落里发现了壁炉。也就是说，雷纳发现了迄今为止人们所知道的最古老的埃及面包房。在埃及古王国时期遗留下来的不少壁画、文字以及出土文物当中啊，我们都可以看到由工人来制作面包的情形。大概在5000多年前就已经有了面包师这个职业，每天都要不辞辛劳地和好了面团，发酵之后呢，把它放到特殊的模具当中，然后上火烤制，烤制完了之后就可以拿到市场上去出售，剩下的一部分面团也好，麦子也好，还可以加工成啤酒。那么当时按照文献记载，法老王支付给修建金字塔的这些工人，他支付的酬劳当中就包含有面包和啤酒了。古埃及人食用的面包和我们中国古人所食用的麦饭最大的区别就在于加工方式。古埃及人是把它磨成了面粉，烤制成面包，我们是把它简单的砸碎了，由大的麦粒变成了小颗粒的麦屑，然后兑上水，经过蒸煮变成了麦饭，这个口感上肯定是不一样的。那我们北方人今天非常习惯吃的面条，我们什么时候有的呢？其实中国的第一碗面条啊，还真的不是用小麦加工出来的。因为在2002年的时候，考古学家
在青海的喇家村啊，出土了一碗中国历史上最早的面条，距今已经有4000多年的历史。可是它不是用小麦制成的，而是用小米磨成的粉加工成的面条。小米粘性很差，人们估计啊，当时就是采用类似于饸饹面的这种方式给它压制出来的。那么我们中国人到了什么时候才想起来要把小麦给它磨碎了呢？通过过去的那种杵臼啊，很难做到把它磨成粉，这个必须要有那种旋转的磨出现之后，才能把麦子变成面粉。先秦史书世本中记载，公输班作魏磨，魏就是指旋转石磨，但与之相关的更详细的资料就没有了。而根据考古出土的石磨来看，我们能找到的最早的旋转石磨是在战国至西汉早期。不过原始石磨十分简单，想要造出来并不难。先找两块大小厚度差不多的石头，对它们进行打磨至形状偏圆且断面平整，将两块石头重叠放置，用工具在石头的圆心处进行打孔处理，再找一根与打的孔洞相合适的木棍放入孔洞里，让两块石头卡在一个地方，中间留有一定空隙，底下的石头需要对它固定，只需要上面的石头旋转即可。通过上面石头的重量将倒入的谷物压碎，这就是圆形石磨大概的制作过程。石磨想必大家都见过，哪怕没见过实物，总看过电影电视吧，对不对？那里面也经常会出现石磨，但是早期的这个石磨和我们今天的石磨是有区别的。最主要的区别在哪儿？就在于它上面的那个磨齿。战国还有西汉年间那个磨盘的磨齿啊，它其实是一个一个的小坑，就是一个一个的凹坑，有圆的，有菱形的，还有三角形的。但是这种磨呢，有一个很大的缺点，那就是磨制的过程当中，这粮食啊，往往都会存在这些小凹坑里头，很难把它给扫出来。另外呢，磨制的效率也不好，磨的呢还是比较粗的。但是到了三国还有魏晋年间的时候呢，这个磨齿就发生了变化了，就开始啊一棱一棱的向外开始呈现辐射状。这样一来呢，在磨转的过程当中，这个粮食加工成的粉呢就很容易的流出来了。到了这个阶段，可以说啊，此时的这个旋转石磨就可以让我们加工出来非常精细的面粉了。现如今用各种不同的面粉，人们可以做出各式各样的美食。寒食节上人们爱吃馓子就是其中一种，将面粉搓成细条盘在一起，刷上酥香的芝麻油，入油锅炸制，就成了酥脆喷香的馓子。而以形如书页而闻名的苏式月饼，小麦面粉制成的脆皮松而不散，薄如蝉翼，吹弹可破。还有造型独特的五毒饼，端午之时人们购买蛇、蜈蚣、蛤蟆、壁虎、蝎子五种造型的饼，取驱毒的意思。而在最早人们刚刚可以使用精加工的面粉之时，人们将所有的使用面粉制成的东西都称为饼。在面食普及开来的过程当中，有一个现象非常有意思，那就是呢，不管我们拿面粉做成什么样的东西，我们都管它叫做饼。甭管是发酵的还是不发酵的，那种圆圆的烤出来的蒸出来的，我们管它呢叫做糊饼、炊饼、蒸饼。用它加工成面片或者是面条的东西，我们管它呢叫做锁饼或者是汤饼。如果说呢，我们再把这个蒸好的饼啊给它掰碎了煮着吃的话啊，这个叫煮饼。而所谓的烧饼呢，有点类似于我们今天的肉馅饼吧。按照古书里记载呢，还有像什么鼓楼子啊、碧螺呀、随饼等等之类的各种各样的面食。水浒传中有一种食物被现如今的人们当成了小吃品牌来使用，那就是武大郎炊饼。在小说里，武大郎每日起早贪黑做炊饼卖，却被西门庆钻了空子，
书中描述炊饼的量词用的是扇笼。从这个词来看，炊饼应该是用蒸笼蒸熟，那么很有可能就是馒头。馒头与烧饼、面条等面食最大的不同，就是它使用了发酵过的面粉。馒头的制作并不复杂，但也可以千变万化。在现代关中地区，逢年过节蒸制花馍已经成为传统。为了美好生活而诞生的花馍，往往通过各式造型来表达人们的美好愿望。花馍的造型不仅仅有各式各样的花朵样式，还可以是十二生肖造型，或者是做成鱼，象征年年有余。那么，馒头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呢？当旋转石磨出现并得到改良后，人们对小麦的食用方法慢慢从粒食过渡到了面食。将小麦制成面粉后得到的各种食物都被称作饼，花样不同的饼层出不穷，并快速俘获了古人的心。对于面粉的食用，我们也可以从它的发酵模式上把它分成发酵的和不发酵的。发酵的就是我们所谓的发面，有了发酵的方法，我们才能够吃上啊大白馒头、开花馒头。过去一到春节之前，北方很多地方不少人家都得提前蒸好一大缸的馒头，随吃随取，很是方便。那么馒头是怎么出现的呢？大家伙都听说过那个传说吧，说馒头是诸葛亮发明的。当他呀五岳渡泸，深入不毛，七擒孟获之际，发现当地人呢很残忍，用人脑袋去祭祀，于是他就改良了这种祭祀的方式，用发面的馒头替代了人脑袋，所以过去呢又管它叫做馒首。这个事儿啊还真不是咱们现代人编出来的，是宋代一个叫高澄的人在《事物纪元》这本书当中所记录的。宋人高澄的这段记载是否为真难以确认，但起码证明了在三国之时已有馒头一词。晋书《何曾传》记载，西晋的何曾在吃东西上很讲究，蒸饼上不彻十字不食，意思就是说蒸饼上不蒸出十字裂纹就不吃。而这种裂纹蒸饼就是指经过发酵蒸到开花的开花馒头。同样是使用发酵技术，遥远的西亚人选择了面包，而我们选择了馒头。这两种不同道路是如何产生的呢？我们请到了中国农业大学食品学院韩北中教授来为我们讲解中西方对发酵面食的不同选择。馒头和面包都是用小麦作为原料生产的发酵食品，它们生产的基本的原理都相同，而不同的呢是馒头生产过程中呢，面团经发酵以后呢是通过蒸制成型成熟，而面包生产呢是经过焙烤成型成熟。那为什么我们东西方选择了不同的烹饪方式呢？我想这个要从我们这个农耕文化和游牧文化区别谈起。我们中国呢，我们是农耕文明，农耕文化，也就是说我们是男耕女织，我们有固定的居所，也就是我们有房子有地，当然呢就会起炉灶，这样呢我们用蒸煮的方法呢去加工食物。但是呢西方呢很多是游牧民族，游牧民族的特点就是说放牧狩猎，就没有固定的居所，没有固定居所呢他吃饭的就是说就地生炉，所以呢他用的是焙烤的方法，烘烤方法烤制食物。由于生活方式和烹饪方式的不同，所以我们中西方在选择加工小麦的方式的过程中呢，我们中国选择了蒸馒头，而西方选择了烤面包。从汉代开始，各种面食陆陆续续出现，但真正让面食普及进入大众生活还是在唐代。小麦周期短，产量高，在唐代时北方开始了粟麦的一年两熟的轮作制度，南方则是稻麦的一年两熟的轮作制度。
在这些种植制度普及后，麦类的种植面积不断扩大，产量大大提升。到了唐代中后期，关中地区小麦的产量已经赶上了粟的产量，人们的饮食结构也因此开始改变。在唐代，人们食用面食啊已经是非常普及了。在杜甫的诗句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啊，唐代的一种面食非常诱人。盛夏之际，采摘槐树的叶子，把槐树叶子榨出来的汁儿和了面，做成绿色的面条，盛到碗里之后啊，浸在井水当中，把它放凉了，再加上调料来食用。想一想，这是一种多么美的享受啊！杜甫有吃面条，白居易吃什么呢？白居易吃饼。白居易不仅自己吃，还特意呢拿这事儿去气人。这首诗的名字叫《寄胡饼与杨万周》。白居易啊，有一天逛街的时候，发现了一家胡饼做得特别好吃，顺手啊就写了一首诗，寄给自己的朋友杨万周。这首诗是怎么说的呢？胡麻饼样学京都，面脆油香新出炉。寄与饥馋杨大使，常看得似抚心无。你看看我这儿出的这个胡麻饼，是不是跟京城附近做的非常像啊？由于小麦产量上升而带来的唐代人的饮食结构变化，不仅仅体现在这些日常小吃上。唐朝之时，宴饮文化较为繁荣。唐中宗时，韦巨源于景龙年间官拜尚书令，便在自己的家中设烧尾宴，请唐中宗以谢皇恩。这一场宴席的菜谱留下了食单，虽然不全，但58种菜点已经格外惊人了。在这本烧尾宴食单之中，甚至有一道名为24气馄饨的菜，后面注释着花形馅料各异，凡24种。由此可见，人们已经将面粉制品玩出了各种花样，甚至按照24节气制作了24种馄饨。而除了面粉制成的菜品，用米制成的糕点也不少。在小麦逐步地把粟挤出主粮行列的过程当中，水稻也开始越来越凸显出自己重要的地位了。汉唐时期是中国水稻生产的一个重要历史时期。在汉代，随着生产力的进步，水利工程的兴建，北方很多地区都开始种植水稻。而到了魏晋南北朝时间，伴随着衣冠南渡，大量北方人口的迁入啊，就初步改变了南方劳动人手缺少、生产率落后的状况。大约是从南朝中期开始，南方的稻米产量就逐渐超过了北方。而到了唐朝啊，这个稻米产量已经开始超过小麦和粟了，南方的稻米开始大量的北运。荆楚之地，地广人稀，人们啊，贩稻耕渔。依赖小米、小麦等养活的中国人口在唐朝达到了8000到9000万之众，人们已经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了。仅靠小米是养不活这么多人的，人们在寻求新的高产作物。就在小米退居二线的时候，稻就开始崭露头角。从唐宋开始啊，每年大概都有数百万担的稻米由南方运至北方，支撑着中央王朝的运作。大唐景龙3年，由于长安城所在的关中地区接连遭受水旱灾害，再次出现了粮荒，粮食价格已经到了米斗百钱的地步。而从山东江淮运粮等到了西安，运粮的牛要死10之89。于是有大臣建议唐中宗搬到洛阳，以方便接受江淮一带的粮食供应。然而唐中宗的皇后韦皇后是西安人，不想东迁到洛阳。等再有人来念叨这个事儿，唐中宗直接发了好大的脾气。他愤怒地说，哪里有跟着粮食跑的皇帝。在唐王朝的中后期，曾经非常富饶的关中平原已经无法给唐王朝的中心提供足够的粮食了。怎么办呢？一是依托于我们现在的河西走廊地区出产的大量粮食，
另外一方面呢，就是要依靠江南地区的出产了。那么江南地区出产的肯定是以稻子为主啊，但是当时的这些水稻啊，并不能够满足我们的需求。为什么呢？生长期实在是太长了。宋代以前的稻作一般都是在三月种植，收获季节是在九十月间，这样算下来的话，一年十二个月里面，这个稻子它得长七个月之久，等收获了它，想种点别的，时令都已经不允许了。可以说在这个阶段是没有我们现在所说的早稻的，而且那个时候伴随着经济政治文化中心的南移，长江中下游一带的人口啊逐渐增多，人多地少的矛盾日益凸显，就出现了田尽而地，地尽而山的局面。比如说当时江浙一带的农民就会把山间的田地，包括平原地区的这个田地啊，通通改造成水田，有水田才能种水稻，水稻的产出量高啊，但是这种种植方式啊，就会受到天气和气候的影响。如果说这几年风调雨顺还好，可是一旦出现了旱情，麻烦了，水田里缺水，这个水稻就没法种植了。这种局面啊，一直到宋真宗年间才算是有所改观，而这个改观的契机就在于一种神奇的稻种。公元997年，宋真宗继位。继位后不久，他就发现，只要稍有旱情，就面临减产绝收。而此时北宋人口正在井喷式增长之中，吃饭问题亟待解决。宋真宗决定从稻种入手，寻找突破。在皇宫之后的苑玉宸殿，开辟了一片两亩见方的园子，不栽花，不植草，专种稻子。历时数年时间，宋真宗在皇宫之中尝试种植各种水稻，终于他发现福建有一种叫湛城稻的水稻品种，抗旱能力强，生长周期短。在皇宫展示给众人后，宋真宗下令取湛城稻三万斛分给各地种植。江南地区大力推广种植湛城稻，虽说也不是一帆风顺，让人们真正的接受它还是颇用了一段时间，但是有了这个基础之后，加上我们当时农民自己繁育新的品种，很快江南地区的这个水稻亩产量就开始提升了。从一开始大约每亩产60公斤左右，发展到了呢每亩出产100公斤左右。虽然跟我们今天的水稻产量没法相提并论，但是在当年这个出产量足以给社会的繁荣提供一个强大的粮食基础了。那么说起来呢，这个湛城稻的推广应当有宋真宗的一份功劳。在中国历史上啊，还有一种稻米的品种跟皇帝之间呢也有密切的关联，那就是啊玉田胭脂米。这个玉田胭脂米还曾经出现在小说《红楼梦》当中，它的发现者是谁呢？是康熙。说康熙有一次呢，无意之中在一片稻田里头发现了一颗稻子，长得跟别人不一样，颜色呢是红色的，他就有意呢加以培育。是不是皇帝自己亲自种的不好说，但是呢，人家是把这个品种给推广开来了。不过这个玉田胭脂米啊，并没有像宋真宗的湛城稻一样被人们大量广泛的种植，甚至到了现在呢，我们都已经很难找到它的踪迹了。有了稻米，咱们就可以吃到香喷喷的大米饭了。但是啊，天天吃这个洁白如玉的大米饭，视觉上也好，口感上也好，是不是有点单调呢？唐宋之时，人口的飞速增长带来经济腾飞的同时，也给国家带来了巨大的粮食储备压力。稻米开始从南方运往北方，养活更多人。然而，目前的稻种过于依赖天时地利，一旦出现干旱，吃饭就成了问题。面对这个问题，湛城稻的发现大大提高了宋朝江南地区的水稻产量。每年农历3月3，广西壮族人都要吃一种五色糯米饭，将糯米染成五种颜色，是壮族人祈求五谷丰登的方式。除了糯米天然的白，还有使用其他不同的植物染料，将糯米染成
黄、红、紫、黑四种颜色后，蒸制完成一碗五色饭。这种使用植物染料制作有颜色的饭，类似的还有现在浙江地区可以吃到的乌饭，这同样是以植物为辅料而制成的一种饭。在唐代，有一个叫陈藏器的人就专门写过乌饭的制作方法。所谓的乌饭，就是我们所说的这种黑米饭了。同样啊，是用楠竹这种植物的叶子把它捣出汁儿，再用这个汁儿泡了米之后去蒸。但是跟我们今天有一个很大的区别是什么呢？我们蒸完的这个米饭啊，要趁热吃，香喷喷的吃。哎，它呢是久浸、久蒸、久曝，最后米粒儿紧小，黑如碧珠，待成可以视远方也。什么意思呢？通过了所谓的九次浸泡、九次蒸煮、九次暴晒之后，原本颗粒很大的这个精米变得很小了。虽然很小，但是很结实，而且耐储存，装在袋子里啊，特别适合长途跋涉的时候来食用。哎呦，这不就是咱们现在啊，有时候吃着那种方便米饭吗？拿水一泡就能吃。哎，古人在那个年代也已经发明了这种食用方法了。而到了宋代，伴随着水稻产量的提升，人们平时吃到稻子、吃到米饭的机会越来越多，尝试着就开始采用不同的烹调方法烹饪米饭了。在《山家清供》这本宋代的饮食专著当中啊，我们就可以看到很多的例子。宋朝人仅仅是吃饭就有诸多花样，《山家清供》中开篇就提到了青筋饭，后续还提到了蟠桃饭。比起作为主食，蟠桃饭听起来更像一碗甜品，适合在炎炎夏日吃上一碗解暑。除了直接煮饭，使用植物染料的小吃还有青团。捣青草为汁，将糯米粉和成面团，就有了色如碧玉的青色面团，再加入豆沙或者枣泥等馅料，包制而成，就有了如今我们也在吃的青团。宋室南迁之后，北宋灭亡，南宋建立，这些来自于北方地区的人呢，就把北方人的饮食习俗有不少也带到了南方地区。而我们翻一翻吧，两宋在饮食文化的书籍包括文人的笔记当中啊，我们可以看到记述的面条种类真的是非常丰富。而且宋朝人的年夜饭当中，除了七个碟子八个碗的这种硬菜之外，还少不了薄托。薄托啊，其实就是面条。按照《岁时广记》之中《元旦食索饼》里面就说，京师人家多食索饼，所谓年薄托，或此之类。这种面条做起来好像也很简单，它不用过水，不用打卤，就是把面条啊放入沸腾的羹汤之中盛出来就可以直接食用。而宋朝人在冬至这一天呢，主食就是馄饨，这就是所谓的冬馄饨、年薄托。当然宋代时候的馄饨呢，有可能是类似于我们现在吃的小馄饨和饺子之间的一种面食吧。甭管怎么说，那个年月在江浙地区，人们已经习惯了接受于这种来自于北方地区的面食了。但是随之而来的就是什么呢？南方地区的巧匠们，或者说北方地区人到了南方之后发现呢，这个麦子的产量不够我们所食用的，怎么办呢？将就一下吧，咱们把米磨成粉，然后做成面条，行不行呢？而这个呢，恐怕也就是我们现在啊嗦粉习惯的由来了。可能是北方地区的饮食习惯影响到了南方地区，在小麦匮乏的状态之下，人们尝试着把米通过加工的方式做成类似于面条的食品。看来宋朝人已经深谙把小麦磨成面粉，把米也磨成米粉的工艺了，也制作出了各样的美食。过年北方少不了用面皮包饺子，而南方也少不了米皮包的汤圆。那么咱们吃饺子和汤圆习俗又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饺子跟春节挂上钩是在明清之时。
明朝万历年间沈榜的《晚蜀杂记》记载，岁时元旦拜年，做扁食，奉掌上为寿，其中扁食指的就是饺子。清朝之时，皇帝过年也要吃一口饺子，清宫的膳食档之中就记录了，光绪帝正月初一在养心殿吃了煮饽饽，也就是煮饺子。虽说到了明清之际，春节吃饺子的习俗才算是确立下来，但实际上饺子或者是类似于饺子这样的食品面点点心出现的时代可比较早了，距今大概1400多年了。那是1959年的时候，我们的考古学家在新疆吐鲁番的阿斯塔纳的一座古墓当中啊，发现哎，在这个古墓里面啊，居然保存着这个墓主人生前特别喜欢吃的一些食品，其中就有这么一盘饺子。这个饺子不大，也就是5厘米左右。正是因为吐鲁番地区常年高温干燥，所以啊，它居然能够从唐代保存到现在。哦，原来在唐代我们就已经有长得跟饺子非常像的面点了。那饺子大概是在什么时候出现的呢？按照通行的说法，那是在东汉末年由名医张仲景发明的。但是确切的证据除了刚才我们看到新疆阿斯塔纳的唐代饺子之外啊，文字证据就是三国年间的广雅了。这本书中提到，当时有一种啊形如月牙的食品，被人们称之为是馄饨，和现在的饺子形状非常类似。发展到了宋代的时候，人们称饺子为饺，这恐怕就算是我们后世饺子这个词儿的正式来源了。过年北方吃饺子，南方则有年糕。为过年做年糕可并不轻松，且各个地方也会有自己的制作年糕的方法。大多数制作方法之中有重要的一步，那就是用重锤击打的方式，让米形成黏中有韧、韧中有弹的年糕。而当米团从黏手变得特别光滑了，就说明米油出来了，这个年糕就基本完成了。接下来就可以趁热将年糕做成合适的大小，再印上花纹，展示着人们对来年的祝福。北方地区吃饺子，人家南方可能不吃，要吃汤团或者是吃年糕。年糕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呢？我小时候啊，听过这么一个传说，说年糕是由伍子胥发明的。他看到啊，国家将有大难，老百姓恐怕要吃不上饭了，就让人呢赶紧用米磨成了面粉，之后做成一块一块砖头的形状，把它垒在城墙之上，看起来啊就好比城砖一般。等到他死后啊，国家真的有难了，老百姓吃不上饭了，这个时候有人就站出来说啊，当年伍子胥说了，咱们遭此大难的时候就把这些城砖抠下来上锅蒸一蒸就能吃。大家伙一试啊，还真行，由此感念伍子胥，给这个东西就起名叫做年糕。当然啊，这只是民间众多传说当中的一种，恐怕真实的历史情况并不是如此。但是让人有点想不明白的是，年糕这个词儿啊，在史书当中的记载居然是晚到了明代。在嘉靖年间的《姑苏志》当中有这么一句话，二日食年糕，曰撑腰，这是第一次在文献里面出现了年糕二字。过年期间除了年糕，正月十五北吃元宵，南吃汤圆，甚至连汤圆也有甜汤圆和肉馅的咸汤圆。无论是北方滚出来的元宵，还是南方包出来的汤圆，都是取团团圆圆之意。这些用五谷杂粮制作出来的美食，一步一步与人们的生活相连，密不可分。人口的增长一直都在推动着人类对谷物的选种与培育，人们靠着从自然界中不断筛选更符合人类需求的天然杂交种子，让粮食的生产能够跟上社会的发展。然而仅仅依靠自然杂交是不够的，人工进行杂交育种实验是必然要踏出的脚步。如今中国人能吃得饱饭要感谢两个人，
1973年，袁隆平领衔研发的三系杂交水稻问世。上世纪最后25年，我国通过推广种植杂交水稻，增产稻谷3500亿公斤，相当于解决了3500万人口的吃饭问题，确保了我国已占世界7%的耕地，养活占世界22%的人口。袁隆平被称为杂交水稻之父。1979年，李振声研制出了一种抗病性强、品种优质、产量高的新小麦“小眼六号”。小麦新品种一经问世，立刻受到农民的青睐。当时陕西流传着一句话：“要吃面，种小眼。”现如今，“小眼六号”的衍生品种已经有50多个，累计种植3亿多亩，小麦的产量增加了150亿斤。正是有了像袁隆平、李振声这样的农业科学家的巨大贡献，才保证了我们的粮食基本安全，才让我们在追求吃饱的同时，更加考虑到如何吃得健康，如何吃得更加营养。虽然现如今，无论是我们的年夜饭餐桌，还是我们每天的一日三餐，我们食品的变化是越来越多，我们的花样越来越让人感觉目不暇接，但是五谷以为养的基本概念依然是我们膳食平衡当中最不可以被忽视的。五谷丰登更是我们每一个人对于未来美好的期许。从10000余年前，人类开启了对谷物的驯化之路，从路边野草到五谷齐全，从周天子享用的八珍美味到成为中央王朝的农业税，从简单的蒸煮沥食到花样各异的小吃糕点，从纯手工加工到各色粮食加工工具的发展，谷物养活的人类不计其数，反哺着社会经济与文化的稳定与发展，无数人的汗水和付出才成就了如今的五谷丰登。从大自然的馈赠到人类精工酿造，馨香四溢的酒是怎样成为令人垂涎的佳酿？从日常生活到节庆宴饮，小小杯中之物又如何承载着文化和历史流传至今？过年里的科技史，杯酒言欢，解码科技史，下期播出。